原标题：美陆军研发激光充电无人机无限续航，成为可能参考消息。网九月5日报道，英国新科学家周刊网站9月3日发表了戴维·汉布林的题文，美国陆军正在制造可以无限期飞行的激光动力无人机的报道。美国陆军正在研究用激光为飞行中的小型无人机提供动力，从而把无线充电提升到新的高度。报道称，多旋翼无人机被证明对军方的情报收集很有价值，但它们极其耗电，这意味着其飞行时间一般只有半小时，甚至更短。位于马里兰州的美国陆军通信电子研究发展工程中心正在开发一种结合了现代激光和高效光伏电池的输电系统，其目的是从500米以外提供动力，这足以让无人机获得无限续航能力。无论它是在基地上空进行巡逻，还是对车队行车全程进行监视，这个系统的工作原理是向无人机的光伏电池发射激光，光伏电池把光转化为电能。资料图片：美陆军研发的用激光为飞行中的无人机充能示意图。图片来源于网络报道称，参与该项目的威廉·罗利说：“我们遇到了的主要挑战是热管理，被转化为电能的能量变成热量，因此存在融化或引燃无人机的风险。他们计划通过开发精确的激光束控制和确保多余热量能够消散来解决这个问题。”报道称，格拉斯哥大学的戴维·安德森说：“这个计划看起来在技术上是可行的，不过鉴于高能激光束的潜在风险，证明其安全性是另一回事。”远程电力系统自20世纪60年代以来一直是实验室研究对象，但之前还没有研制出能实际工作的原理样机。该项目只在于2019年初展示一款可投入使用的地对地电力传输系统，接着在2020年展示一款地对空电力传输系统。安德森说，挑战在于如何让监管当局相信它是安全的。具体来说，你必须说服他们不会发生充电时激光束偏离无人机能量收集板的情况。资料图片：美军正在研发中的为固定翼无人机和四旋翼无人机激光充能示意图。图片来源于网络。